众生药业的天地是不是意味着疫情线已经完了啊？这个我们待会聊一下吧，因为这位同学已经提到了这个问题啊，就是生物疫苗这一块。生物疫苗今天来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下跌啊，这个下跌是非常强的啊，然后它也产生了放量。这个地方放量就是说明这个地方已经基本上是顶部了啊，这个地方基本上顶部了。如果现在你们手上有一些生物疫苗的一些股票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尽量的去把它在回到高位的时候赶紧抛掉，应该不会再给大家太多机会了。如果我们现在来预判一下啊，就是后面的这个怎么来走，首先就是这一个放量的这个线非常大，它会导致这个地方产生一个非常强的一个压力位。那么有了这个压力位以后呢，如果想涨过这个地方，那么它必须要在这个地方，它的这一个成交量要大于这一个地方啊，要大于今天的交易量。所以来说呢，目前来看，至少这一两周是没有可能的。所以手上有生物疫苗板块的，赶紧抛掉。我稍微再说一下，为什么这个生物疫苗最近会突然出来一个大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最近这个生物疫苗这个板块呢，这个地方一直都是一个上涨啊，今天来了一个跳空下跌。那么这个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其实主要是高开低走，这个主要是因为现在呢政府有一个政策，国务院现在是说正在重新的制定这个防疫的一个计划，然后呢不能进行层层的加码。在这里稍微说一下，这个生物疫苗的这个上涨和这个前几天的几个新闻是有关系的，我跟大家稍微说一下。我们看了这个群里面也有其他的一些也进来了啊。好，我们也稍微说一下，这个有一些新闻呢，其实大家可能觉得这个新闻没有什么关系，但是呢，这个新闻可能就跟我们的手上的钱都会有关系。说在上两周，就是在我们看一下上证指数。上证指数在这一天的时候，在这一天的时候，这一天应该是10月1号吧？我记得应该是10月1号，在10月1号的一天，那一天呢，香港的一个非常知名的一个操盘手啊，他是一个证券经理，他发了一个短文，他发了一个什么短文呢？他说由李强作为一个工作组，然后呢，现在正在制定就是中国的防疫政策进行改变，准备把防疫进行放宽松，然后预计会在明年3月份执行。我不知道大家听说过这一个，当然我说的不是一个原文啊，就是大致的意思啊。李强呢是我们现在这个七常委之一啊，七常委之一大家也都知道了，就是换届这一波领导，他呢会在明年3月份的时候呢，大概率的会任总理这个职位啊，也就是现在李克强的这个职位。我不知道大家听说过这一个消息没有啊？当然这个消息呢，这个人是个真实的人啊，就是发这个消息的这一个香港的这个理财的呢，他是一个真实的人。但是这个消息呢，目前来说没有确定是真实的，跟大家先说一下。但是呢，有的时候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股票这个东西，它有的时候就是消息面，可能有一个捕风捉影的一个消息，就会导致这个股票一下子从什么，一下子从下跌变成了暴涨。所以在他发了这个博客了以后呢，第二天来了一个大涨。这个就是主要是这个原因，跟大家说一下。好，我们看一下有另外的一些朋友都进来了。好，我刚才说的这一个新闻，大家听说过没有啊？大家有没有听说过刚才我说的这个新闻？然后我再说一下另外一个新闻啊，我再说一下另外一个新闻。这个新闻呢，就导致了这个后面的这一根大阳线的上涨。其实现在的所有新闻都是在围绕着一个话题啊，就包括今天的这个新闻也是在围绕着一个话题。什么话题呢？就是动态清零啊。咱们等打会，我们现在先来说一下第二个话题。第二个话题，第二个新闻是个什么样的新闻呢？是国家防疫卫生组的副组长。我忘记他名字了，两个字的啊，是一个专家。他现在呢是任副组长这一个事情，然后呢他发了一个文这个文是真实的，也确定这个人确确实实说了这个话。他说了一个什么呢？他说我们将在研究放松动态清零的管控。然后这个消息一出以后呢，这一天啊，就是这一天，我记得这一个
这一天，然后股市就大涨。先说一下，可能有很多人就觉得，哎，这个动态清零和防疫政策为什么会和经济这么相关？哎，我想问一下大家，大家知不知道？知道了呢，可以打在我们的这个微信群里面，好吗？大家如果知道了呢，可以打个一，或者来说呢，你可以把你问这个我刚才问的这个问题呢，你可以打在这个微信群里面。放宽是利好啊，对，是放宽是利好。那么为什么？大家首先要搞清楚为什么。因为我们一定要知道它的底层逻辑啊，就是中国的股市啊，在这里我们就说一下中国的股市的一个权重。中国的股市第一权重就是政府的政策，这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新闻解读。第三点呢，是庄家。第四点呢，是基本面。第五点呢，就是技术。之前我们看到这个微信群里面有一位朋友在那里说，哎，中国的股市赚不到钱。在这里我们稍微说一下，其实中国的股市呢可以赚钱，但是我要把这个但是说出来啊，大家千万不要认为我说的中国股市赚钱你就突然就要跑进去啊，我没有说这种话。但是你不能把它当做，不能把它当做跟其他的美股还有其他的，比如说原油、黄金等等诸如此类这样的东西去看它，因为它的这个分析盘面的风格和外汇、黄金还有美国股市是完全不一样的啊，大家一定要清楚这一点。所以来说呢，不赚钱是因为你走的路走错了，你越去分析它的技术面。其实相对来说，你就离真相就越远。所以中国的股市呢，首先第一要分析的是政策面啊，第一是首先要分析政策面。分析完了政策面以后呢，我们再来做一个猫捉老鼠的游戏。猫捉老鼠，我们如果把我们自己当做一个猫的话，我们就要去做这个庄家。庄家是什么呢？任何股票在上涨，都是有其后面的推手，都是有其后面的资金在后面推的。所以来说呢，任何股票上涨，它都是后面有庄家的。那么我们只有把这个庄家给捉出来，这个庄家投资了什么股票，我们去给他怎么样？我们捉出来以后，我们提前在里面进行这一个埋伏，那么我们才真正能够赚钱。如果按照我们常规的一些技术分析，比如说按照什么压力位呀、等等诸如此类的一些方式进行分析，其实告诉大家很难去赚到钱啊。这个跟大家也说一下，大 A 股是不允许做空的啊，大 A 股是不允许做空的哈。这位朋友说的非常对啊。A 股呢，它有两个非常有意思的特性啊。第一个是 T 加一，所谓 T 加一呢，就是只能是在第二天进行买卖。这里面呢，我再说一下，就是国际上通用的一个标准，叫 T 加零。T 加零呢，就是你现在买，马上就可以卖。这个一呢，就是代表一天的意思；T 加零呢，就是代表就是当天可以进行买卖。所以来说呢，这是第一点，就是中国的股市呢，只能做 T 加一，不能做 T 加零。那么这就导致了一个问题，导致个什么问题呢？就是今天进入股市的钱，明天才能把它取出来。就是说明天我才能把它卖掉，才能取出来。所以来说呢，它的玩法和其他的股市完全不一样。所以大家一定要谨慎啊！在这里我再次重申一下，一定要谨慎。好，这一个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就是不能做空。很多人都不太理解什么叫做空。通常情况下，我们可以这样理解啊，就比如说我们去买一双阿迪达斯的鞋。那这双阿迪达斯的鞋呢？如果它上涨，我们把它买回来，比如说100块钱买回来，如果它现在市面上涨到了120，那么它现在就有20块钱，我就可以120块钱的这个价格把它卖出去。那么卖出去的时候呢，我中间就有20块钱的利润。哎，这就叫做多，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就叫做多。然后呢，相对来说呢，就还有一个单词叫做空。哎，做空是什么呢？就是我把它卖，做它的下跌，我也能够赚钱。这个呢，我相信很多人不太理解。哎，这个东西下跌为什么会赚钱呢？哎，我先问一下大家，
就是当然，我说的是国际上的一个规则。现在呢，我们现在在中国的上证指数里面，上证股票里面是不能做空的啊。所以来说呢，给大家普及一个这样的方面的一个小知识。好，看大家了不了解这个做空到底是什么原理啊？看大家了不了解这一块的原理。啊，大家可以踊跃的在我们的这个微信群里面发言啊！今天呢，也是给大家进行一个普及的一个基础课啊，没有任何的一些太多的一些东西啊，所以来说呢，我们把一些非常有意思的东西给大家讲清楚就行了。好，不太了解，那么这里我就打个比方吧，我就打个比方吧，现在呢，我从阿迪达斯的公司里面进了一双鞋，进了一双鞋，这双鞋呢100块钱。啊，我从阿迪达斯这里面进了一双鞋，100块钱。好，这双鞋呢就到了我口袋里面了。然后呢，现在这一双阿迪达斯的鞋呢是100块钱，在市面上可以进行买卖。好，我现在就把这一双鞋以100块钱的价格卖给张三。好，大家理解啊，我是相当于是房东啊，大家可以知道我是房东，然后我从阿迪达斯的这个鞋厂里面进了一双鞋，然后呢，现在呢，大家一定要注意，现在呢，我们从阿迪达斯啊，注意我说的是借了一双鞋，借了一双鞋，也就是说借的这双鞋我是要还给阿迪达斯这个公司的。好，那么现在呢，我以100块钱的价格呢卖给了张三。卖给了张三了以后呢，如果阿迪达斯的这双鞋后来降价了，比如说它降到了20块钱，那么降到了20块钱以后呢，我作为房东，我再把这双鞋在市面上再去找张三把这双鞋给买回来，买回来以后，我现在手上这双鞋不就值20块钱吗？我再把这双鞋还给阿迪达斯的这个公司。那么我跟他之间就不存在任何的关系了，因为他之前借了我一双阿迪达斯的鞋，我现在原本在还给他一双阿迪达斯的鞋，那么中间就有100减去20，中间就有80块钱的利润，大家听懂了没有？大家听懂了没有？大家听懂了没有？可能会比较晦涩一点，但是呢，我觉得只有这个例子才能给大家讲清楚，因为很多人不太理解，为什么这个东西下跌还可以赚钱呢？很多人都不太理解啊。我当时在讲这方面的一些因为大家也看到我们这是第三期了，你之前我们讲的前两期，很多人都有一些这样的疑问，哎，为什么一个股票或者一个什么东西它下跌也能赚钱呢？比如说特斯拉啊，特斯拉最高的时候涨了1200美金一股，那如果你在1200美金一股的时候，你买了它一个空单，那么买了它一个空单以后，它现在已经跌到了多少呢？跌到了300多块钱一股，那么你是120块钱买了一股下跌。然后你现在把300块钱再买回来，买回来以后还给特斯拉这家公司，中间就有900块钱的利润，这个就是叫做空。哎，大家听懂了吗？来，听懂了打个一，听懂了打个一，这个就叫做空啊。所以很多人说，哎，做多我能理解，它上涨了嘛，我能理解啊，上涨了就有利润嘛。那为什么下跌了还能赚钱？好，现在大家明白了这些道理。好了，那么现在呢，我们再说一下，就是刚才的第三个消息，好吧？第一个消息我刚才说了，香港的一个基金经理他发了一个消息啊，发了一个在博客上面发了一个消息。第二个消息呢，是国家卫健委的副主任发了一个消息。第三个消息是最近发的，就是新华社现在最近会对这个什么？对这个动态清零这个事情呢，不准，就是各地不准进行加码进行防控。那么这个消息呢，是基本上是昨天发的，我相信大家可能都看到这个消息了啊。就是对一些这种点名批评，那点名批评哪些地方呢？我跟大家一说，大家可能都知道。第一个点名批评的是荷兰，哈哈，大家都知道郑州富士康的事情，荷兰被点名批评了。当然了，还有广州啊，广东广州这边都被点名批评了，包括我记得好像也有天津，还有四川吧，好等等这些地方。那么这个呢，我刚才也涉及到另外一个话题，什么话题呢？就是
为什么放松动态清零会对我们的经济造成这么大的影响？就比如说动态清零放松了，为什么我们的这个股票它会上涨呢？这里面到底是一个什么逻辑呢？啊，这个看到新闻了，对吧？这个是我没有把这个新闻记下来，我就大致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意思啊，大家理解一下就行了。就是说，之前我就跟大家讲过一些内容，其实在我每一个内容后面呢都是有逻辑的，就是说这个东西啊，我不会只是告诉你最终的一个结果，我会把它中间的过程推导给大家，为什么动态清零和经济这么大的一个关联。哎，我在这里先要说一下这个问题。好，看大家了不了解。然后我们待会儿呢就扯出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按道理说动态清零这个事情如果要放松了，那生物疫苗它应该会要大涨啊，它为什么今天会放量暴跌？注意啊，这个量非常重要，在股市里面这个量非常重要。为什么在股市里面量非常重要呢？因为在股票市场，中国的这个股市呢是一个闭环，所谓的闭环呢它是一个封闭的环境，它不是像美国股市啊，美股呢它是全世界的人都可以过来炒，中国的股票呢只能用人民币来炒，人民币呢本身是一个不流通的一个货币啊，这个大家知道，因为人民币里面它就分成了离岸人民币和这个在岸人民币啊，在岸人民币就是我们现在一般所说的这个汇率啊，所以来说呢大家一定要清楚，就是现在能够进入股市的钱是拿着指头都可以数得非常清楚的，你像很多的一些美股它是数不清楚的。为什么数不清楚？因为很多的一些美股可能是在欧洲流通啊，可能是在印度流通，可能是在越南流通，甚至可能在有一部分在中国流通，但是中国的股市一定是每一分钱都是能够清清白白数得清楚的。那么这里头交易量就非常非常重要了啊，因为交易量一个股票的上涨和下跌都和它的交易人数和交易的大小有关系。哎，这里面我们再稍微的扩展一下，比如说房子，你大家知道房子如果想要涨或者想要跌，它一定有个规律，什么规律呢？叫，哎，我先停一下，我之前说过，我看大家有没有记得的，哈哈，我之前是说过的，大家有没有记得的？来打在四个字啊，四个字，看有没有打在我们的这一个群里面。供需关系。供不应求啊。好，我之前是这样说的，我之前是，哎，这一位是谁啊？ Once more， 重庆九龙坡啊，这一位之前听过我的这个内容吗？啊，我先确定一下啊，这一位叫重庆的朋友，你听过我之前的内容吗？啊，不认识，好，不认识没有关系啊，第一次听，咱们也可以互相了解一下。好，你认识陈科啊？你认识啊？原来你是陈科那个朋友啊？好的，那么这里我稍微说一下，就是刚才我不是扩展了一个话题嘛，就是现在中国的房市到处都在跌。那么我告诉大家，房市跌它是有信号的，什么信号呢？首先就是成交量下降，成交量下降了以后，价格才会下降啊！大家一定要注意，成交量在前，价格下降在后啊，这个我以后再跟大家有机会的时候再给大家再扩展它为什么是一个这样的逻辑。我会拿出一个例子，比如说深圳的房子，比如说这个现在跌的比较狠的一个是成都的，不是成都啊，是郑州的一个，郑州的房子跌的比较狠，然后北京的燕郊部分的房子跌的比较狠，我到时候会拿一些数据给大家来讲一下啊。如果大家喜欢这个，因为房子跟我们老百姓是贴贴相关的啊，所以来说呢，有机会给大家扩散一下就扩散一下，好吧？那么现在我们就回来啊，我们现在扯回来，就是在这里呢，其实也是想告诉大家，成交量非常非常重要，非常非常重要。你能读懂成交量，
你就能读懂我们中国的股票。如果你只是单看它的价格，你只是看这个 K 线图，我告诉你，你一定会死得很惨，好吧？这个我们有机会再给大家来讲这一个成交量的上面的一些学问，好吗？这个成交量，你比如说这个成交量里面，你看这一个地方，哎，这一个地方和这个地方，它有意思，哎，有什么意思呢？这一个是跟这一个 K 线的，那么这一个呢是跟这一个 K 线的。好，我们再来找一个啊，我们再来找一个 D 量，哎，你看这个是 D 量，我们称之为什么？这个叫天量，天量就是什么呢？就放量。放量下跌代表什么呢？这个地方是有非常庄家非常多的庄家在抛盘的，基本上这个生物疫苗这个板块应该是被这个庄家已经抛弃了啊。但是呢，它也不会马上就下跌，它应该会在这个区间要震荡一下啊。这个地方至少会跌一下下去了以后，在这个地方支撑一下，上涨一下，再继续下跌啊。所以来说呢，它也没有说那么快，直接就先下跌。那当然，这个呢是根据这个成交量我们把它算出来的。好，我们现在回到刚才的这个话题，就是我刚才说了，这个动态清零跟我们经济为什么息息相关啊？这个我相信很多人不太理解。哎，这个。动态清零不就是防疫吗？这是一个好事情呢、啊，对，它本身是一个好事情啊，让大家能够少得病。那问题就在于，动态清零这个事情做了以后，它为什么会让我们这个就是放松动态清零，为什么会让股市上涨？这里面到底是一个什么逻辑？啊，大家能说一下吗？放松动态清零为什么会让股市上涨？流通性更好，好吧？那我来说吧，看来大家可能还是不太理解这里面的一些底层逻辑啊。其实道理很简单，动态清零其实更多的时候就是风啊，这个我相信大家，我就不用多说了，大家可能就明白了。那么，这个字啊，我就因为这个字比较敏感，我就不再多说啊，我就把它打出来，好吧？好，有这个东西出现的时候，有这个东西出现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有这个东西在某一个城市出现的时候，所有的企业、所有的公司、所有的工厂，全部都要停产。啊，所有的企业、所有的公司、所有的工厂都会要停产，或者就算不停产，也会受到这个的影响。这个大家承认吧？这个大家承认吧？啊，好，那么会受到这个影响的情况下，大家想一下，我比如说我这个月我要做100台手机，好，因为你现在把我的员工给封在家里了，或者说我的工厂被贴上了封条，那么现在情况下呢，我的工厂没有办法按时的完成这100台手机，那我会怎么样？我会被客户要求。惩罚违约金，并且客户以后的单子我接不到了。哎，你想想，这会不会对我们的股市有影响？这会不会对我们的股市有影响？最简单的一个例子，就这两天有一个股票叫歌尔股份，来看一下这个股票，我顺便就说一下。最简单的影响，你看这个股票，当然这个股票它也不是单纯的是因为这个原因啊。歌尔股份，我先说一下，这个股票呢是做电子产品的，它是在广东，它是在广东，它是做苹果的产业链啊，这个对苹果链。然后呢，歌尔股份呢之前它是做苹果的 iPad 啊，它不是做手机，它是做了个平板电脑，我不知道大家有用过这个平板电脑没有。然后呢，这个因为前段时间这个比较那个嘛，所以歌尔股份呢，还有它一方面是这个原因啊，一方面是这个原因，还有当然还有另外一方面，还有另外一方面是什么呢？就是它的这个产品合格率达不到标准，达不到标准。据说啊，这个里面我只能说是据说，因为现在这个歌尔股份它是没有出来澄清的。据说是因为这个内部的人员走了，辞职了，
然后导致品控下降。那大家知道什么叫品控？就是品质的控制率下降，导致整个歌尔股份的整个的这个生产这个叫什么呢？就叫优品率达不到苹果的要求，所以苹果准备和它取消之间的合作。那么取消之间的合作，大家想一下，这一下子歌尔股份就完了。这它以后基本上一定会沦为一个几块钱的股票啊，基本上它会沦为一个几块钱的股票。你看这是放量，你看这两天跌停，没有成交量，为什么没有成交量？没有人买入啊，没有人买入啊。然后今天，然后突然来了一个放量，放量了以后呢，现在来了稍微的上涨了一下，看来是有一些人在接盘啊，看来是有些人在接盘。像这种股票啊。建议大家不要碰啊，这种股票建议大家不要碰，因为这里面我们会涉及到另外一个问题，叫基本面。在基本面分析的时候呢，我们要涉及到它这里面的一些净资产、流通股啊等等，还有收益率等等之类一些东西。我相信这个歌尔股份的第三季度的这个财报应该是非常难看的。有机会我再来跟大家分析一下财报这方面的一些事情吧。好吧，这个我基本上就说清楚了啊，就是为什么就是我们这个疫苗啊，这个动态的这个东西，为什么和我们现在这个股市息息相关？那么我们现在再来说最后一点，就是为什么生物疫苗这个板块今天来了一个高开低走？啊，为什么生物疫苗这个板块来了一个高开低走？那么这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话题。好，我希望大家能够一起来这个，是不是有利于立讯精密啊？立讯精密也是一个做电子产业的，我们可以来看一下。立讯精密现在这个股票应该来说，我们可以在什么地方来接个单呢？它应该这个地方应该回踩一下，回踩一下啊！今天来了一个这个，我觉得立讯精密目前这个还没有走坏啊，目前没有走坏。目前我觉得立讯精密后面应该是要走一个箱体，先震一下，先震一下，然后看后面的大盘。因为其实，在上证啊，在中国的股票啊，很多时候就是看大盘怎么走，大盘怎么走的情况下呢，再看后面的这个个股，再看它的板块。这个下跌，我先说一下这个下跌是什么原因啊？就是立讯精密的这个下跌，这个下跌我们先看一下时间。8月26号啊，这个下跌呢，主要就是应该就是我们之前给大家列出来的这个东西，你看，我之前给大家列出了一些话题，立讯精密这段时间的下跌。应该是和它有关系，应该是和它有关系。在这里呢，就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是一个话题，有机会我跟大家再来讲啊，有机会。然后我说一下这个什么，把中国芯片打回石器时代，这个不是我说的话啊，这个不是我说的话，是谁说的呢？是华为的副总裁啊，不是任正非，是华为的副总裁他说的。他说，现在美国对中国的芯片这个制裁。可以把中国直接芯片打回到石器时代，啊，所以来说呢，这个话不是我说的，我只是借用他的话作为一个标题，这个呢，它意味着什么呢？可能大家现在没有感受到啊，我之前跟大家稍微讲过，以后呢，因为之前我们在公司嘛，有些话题不太好展开，那么以后呢，给大家慢慢的展开一些这方面一些话题，让大家了解为什么立讯精密，像这种相对来说还比较好的一些代工企业，那。像这种比较好的代工企业，它为什么跌得这么惨啊？这个可以看到，基本上来了一个完全是下跌，然后这个地方还要再走一下震荡，它才能把这个底部的区间能够完全的走出来啊。如果想等它上涨，至少还要把这个区间要再震一下啊，进行一些修复，因为这个下跌下得太猛了啊，这个下跌下得太猛了，好吧？那么我们刚才好，回到刚才这一个，生物疫苗。是下午发了疫情文件，然后就暴跌了。好，这位朋友他说下午发了疫情文件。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下午的新闻好吗？我们来解读一下。
好，我直接打开这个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个呢是密接从7天隔离加3天，然后改成了5加3，这第一点。这个什么呢？相当于把现在这个风控呢，其实这个事情啊，大家可以看，不再判定密接的密接。那也就是说，这两个事情，这三个事情都是怎么样？都是降低对于这一个病毒的威胁，对它的风控进行一个降级处理。这个大家能够理解吧？这三点都是对这个病毒进行一个降级处理，结束闭环的从业者啊，这个也是一个降级处理，纠正1天2检、1天3检啊，这个也是一个降级处理。这个其实这个呢是叫加码啊，这个我们称之为叫加码处理，就是说地方政府叫层层加码。好，第六，改登机时间为一次核酸，改登机48，这个也是属于7天隔离加3天啊，这基本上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里面的所有的一些变化政策全部都是降级处理。哎，你看，所有的政策都是降级处理。那么降级处理有个什么好处呢？降级处理的好处就在于放松了经济，所以今天的股票大涨。你可以看到上证指数就从这上面就可以表现出来，直接来了一个跳空高开。你看，直接从这个地方，直接从这个地方跳涨到这个位置来啊，跳涨到这个位置来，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么大的一个缺口啊，这个地方有个这么大的缺口，我觉得上证应该回补一下啊，上证应该是要回补一下，回补一下这个缺口，在这个缺口这个地方震一下，然后再来选择方向，大概率呢应该还是往上走。当然，这个还要看后面这个美联储加息的这个消息啊。美联储现在按道理说应该在11月份的时候可能还会进行一些还有一次加息的机会，所以来说呢，我们关注一下美联储加息，然后这个呢也是跟这个我们这个上证股票呢是息息相关的，好吧？这个了解了吧？就是其实放松了这个疫情的管控，就让我们经济呢就活了，所以来说呢，上证呢就会上涨，然后呢反映下来，因为疫情管控变化，就是疫情的防控呢它没有那么严了，所以对于疫情股，就是疫情概念股，那相对来说就会是一个利空的消息，所以今天来了一个大跌。当然，这里面还有一层意思啊，这个大跌还有一层意思，就是前段时间有一个德国的总理叫舒尔茨，前段时间刚刚访问了中国。哎，大家知不知道这个消息？当时呢，这个他访问中国的时候呢，他带来了一个团队，这个团队呢，大家看，大家知不知道啊？叫莫德纳，大家知道吗？大家知道这个团队吗？莫德纳是什么呢？大家可以在网上搜一下，美国这个药呢叫辉瑞，德国这个药呢就叫莫德纳，它是一个新冠的一个特效药啊，新冠的特效药。这个团队来了呢，来的话呢，其实它是带有指向意义的，就是说后面中国可能啊，我只能说可能会引进国外的特效药。那么你想想，国外的特效药进来了，中国的药会怎么样？那你比如说一个普通人碰到了一个拳王泰森，那拳王泰森跟普通人要是想打的话，你想想他会怎么样？所以来说呢，生物疫苗是在种种的一些这些政策影响下，今天来了一个大跌。后面呢应该震荡一下，然后继续向下行，好吧？因为今天这个吞没形态比较大，所以来说呢，大概率就在这个地方先震一下，震一下以后呢，后面再继续向下行。所以手上有股票的朋友呢，赶紧的下周一的时候看一下，机会好的话呢，就把它给抛掉，好吗？同学们，会很快引进吗？这个不太清楚。那因为这个呢，国家没有说，我在这里呢不能随便说，所以来说呢，我只能说有这个消息，但是呢，国家没有公布，我不能在这里跟大家说啊，我不能给大家在这说，我跟大家说的都是有理有据的，对吧？我不能是说在这里编个新闻给大家说一下，那不行的，对不对？
肯定能引进来。这个咱们不要猜，咱们继续看后续的一些变化啊。因为引不引进来，因为这引进来会导致一个问题，导致一个什么问题呢？会导致一些生物制药板块会大跌啊，会导致很多的生物制药板块呢会直接休克。我就可以用一个比较难听的词啊，叫休克。所以来说呢，会不会引进？因为也要保护一下咱们国产的一些生物制药的一些产业嘛，对不对？所以来说呢，你如果直接引进的话，直接就会让这些公司直接休克掉。所以这个里面肯定有一些考量的，好吗？所以这个东西咱们现在不用猜，继续等这个消息。好，看这个话题我们就讲完了，好吗？好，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啊，这个我再说一个话题啊，就是我每天都会在群里面发一个这个东西，哈，我每天都会在群里发一个这个东西，我给大家看一下。等一下，我找到这个图啊，咱们这个群里面聊天的内容挺多的啊，我翻半天。哎，我的这个到底在哪里呢？好，我每天都会在这里发个这个东西，然后呢，因为这个呢是黄金哈，大家一看，哎，特别喜欢黄金啊，特别喜欢黄金，然后大家一看有兴趣，然后呢，我一个朋友。因为我也在我的朋友圈在发这个东西，我一个朋友他就问我，哎，老周啊，你这个黄金什么黄金啊？是那个周大福里面的那个金戒指、金项链吗？我当时一听，我的一口老血都快喷出来了。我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这个东西，啊，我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这个东西。来，了解的可以说一下啊，了解的可以说一下。稀有金属，但 A 股不好做啊！你看，我们这位朋友他就不太了解，只是个股利好，黄金啊，我说的这个黄金并不是股票里面的黄金，你说的应该是叫什么黄金板块嘛？所以来说，你这个黄金概念板块嘛，所以来说，你说的是这个玩意啊，就是什么中国黄金啊等等诸如此类一些这东西啊，就是。像这些，但是我给大家看的并不是这个东西啊，我给大家看的并不是这个东西，这个呢是黄金，啊，这是谁啊？他说的对的啊，纽约期货交易黄金，那么这里呢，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什么呢？就叫黄金的期货价格，啊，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黄金的期货价格，那么这里头又涉及到另外一个概念。什么叫期货？注意，这里面既有期货又有现货啊。我们在这里呢，先说一下，我现在不展开了吧，因为期货、现货又要说半天。那么大家了解一下就行了。就说我们现在基本上，如果因为我们中国没有这种交易啊，我们中国没有这个黄金这种交易，但是呢，我们中国在基金板块里面有黄金的基金的进行交易，我们俗称叫纸黄金。我们俗称叫纸黄金，我不知道大家买过这种基金没有？什么叫纸黄金呢？就是它可能就是一个跟黄金挂钩的一个基金，然后呢，你买进来，然后这个基金涨了，你就赚钱；如果这个黄金跌了，那么它这个基金也会下跌，然后你就亏钱。哎，大家买玩过这个纸黄金没有？大家玩过黄金没有？啊，当然我说的是期货啊。我说的是期货，期货呢和这个股票里面的黄金还有区别啊。咱们因为股票里面的黄金呢，它不是真正意义上的黄金，什么意思呢？这个我在这里也不好展开了，因为它这里面涉及到黄金的开采、黄金的加工。你比如说像这个周大生啊，大家都可能在结婚的时候可能都会买一套金戒指，它这里面它是有手续费等等诸如此类一些东西的。所以来说呢，它这个上涨。它并不是完全和黄金价格相关，它其实是跟消费
板块相关。啊，如果你比如说最近结婚的人多，它的这个效益就好，效益就好，那它这个股票就会上涨。哪怕现在黄金在下跌，它也会上涨。所以来说呢，这个我们现在所看到这个黄金和黄金的股票，跟真正的黄金是两码事，大家一定要搞清楚。对对，你说的这个对是这个东西，黄金 ETF 啊，黄金 ETF，你说的就是这个基金类型啊，黄金 ETF 啊。我们这位朋友看来还是挺了解的啊，看来是挺了解的。它属于 ETF，属于基金里面的一种称呼，它专门指一种类型的一种黄金，它是跟直接应该说叫基金，它专门跟其他的一些进行一些结合的。直接把它连通的，好吗？好了，这个呢就跟大家说一下，就是刚才我也说了，就是有位朋友就问我，你这个黄金是不是赵大福里面那个卖金戒指、卖金项链那个黄金？我告诉大家，并不是的，我们这个黄金呢是纽约黄金交易所里面的期货和现货黄金，所以来说呢，跟周大福，当然你说跟周大福里面的这个黄金有没有关系？有关系，但是呢，并不是直接的关联啊，并不是直接关联，在这里呢，我不展开，有机会再跟大家再慢慢的说吧，因为这里面涉及到很多的一些问题，比如说加工啊，包括一些这种品色啊、纯度啊等等等等诸如此类的一些问题，在这里呢，给大家一个建议啊，就是大家千万不要在国内买黄金，因为在2021年的时候，我记得武汉的一个银行里面有很多很多的一些黄金被换成了铅块，我不知道大家看过这个新闻没有。然后在前几年，浙江杭州有一个人买了个黄金，买了个黄金以后呢，他是个金砖，他是买了个金砖，然后呢就带回去，然后过了几年，哎，黄金生锈了，然后呢他无意中就拿了一个吸铁石一吸，哎。这个吸铁石呢，就啪到这个黄金的砖块上面去了。然后他去找银行，银行说呢，银行就没给说法，因为我没有看到后续，后面是怎么样。所以我想告诉大家，就是在中国大部分的一些现货黄金，都是有一些瑕疵的，好吧？这个跟大家说一下。当然，我们做的这个黄金呢，不叫投资，我们叫投机哈。我们做的这个黄金叫投机，所以跟这个实货这个黄金呢，就是说你会不会看它品色啊等等，还没什么关系啊。我们主要就是做它的这个品种而已。好了，今天呢，我们就给大家分享了一些小小的一些知识啊，就是关于一些新闻上面的一些知识，也给大家串了一下。我们的这个课程呢，将会在今天11月11号。明天12号，后天13号，我们会在11月13号的晚上9点半给大家带来正式我们的课程。好，看大家还有一些需要什么交流的，也可以放在我们这个互动群里面。我们会把这个语音打开。如果大家想说话啊，打字可能不方便的情况下呢，你想说话的话呢，可以直接来说，好吧？好，我现在就把这个打开。如果不说话的朋友呢，就把这个麦克风关一下，好吗？如果不说话的朋友，可以把麦克风关一下。好，看大家有什么问题都可以提出来啊，有些什么话题都想聊的，都可以来提一下。原油指数走向。原油的指数，我来看一下啊。原油，原油有两种啊，一个是布伦特原油，一个是美原油，我们就看美原油吧。布伦特原油呢，是英国的啊。原油现在在走震荡嘛，原油现在在走震荡，它现在基本上它现在已经处于一个下跌的趋势了啊，已经处于一个下跌趋势了。这个原油呢，这个从两方面看吧，第一方面就是看俄乌战争啊，看俄乌战争；第二方面呢，就是看这个欧菲克
啊，欧佩克的这个决议。第三方面呢，就是看这个美国。其实这个拜登呢，就是现在这个民主党，美国的民主党。其实美国有大量的一些页岩油啊，大量的页岩油。但是呢，这个民主党他一直都说不想在美国境内开采石油。然后呢，因为会污染环境，所以每次把这个原油的这个裁量权呢，就会交到沙特和俄罗斯。现在俄罗斯跟美国闹翻了，所以来说呢，就要交给沙特。所以他这个命门呢，现在是被沙特给拿捏得死死的啊，所以欧佩克后面的这个事情非常关键，看沙特会不会进行这个量产。如果没有量产的话，如果会量产的话，基本上就会下跌。目前来看啊，大概率应该还是会跌了，因为100美金已经成为过去了。现在拜登的所有的一些经济刺激政策，其实都是针对原油的。看好美哪方啊？看好美哪方啊？什么意思啊？这位朋友，你在说什么？你能把这个话说得更加具体一些吗？什么意思？我没看懂。拜登还是特朗普？那你说共和党和民主党吗？那共和党肯定是占有这个议会啊，对吧？所以来说，但是拜登基本上，我觉得。共和党和民主党，我都这两个人我都不喜欢，好吧？现在看起来这两个人都不喜欢，都是70、80岁的老人了，你还让他在上面整吗？对吧？所以来说呢，最近这个共和党不是也翻车了嘛？所以来说，我也没觉得共和党的川普现在有多厉害啊！2020年之前呢，我觉得川普还挺厉害的。现在我感觉确实啊，之前对他也有一些误解啊，对他也有些误解。拜登呢，老谋深算，我用一句话形容，老谋深算啊，确实老谋深算。好吧，这个我们不展开，看大家还有一些什么问题。好，我已经把麦克风打开了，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也可以在这里面提一下。任何问题啊，你包括你现在想做一些小生意，或者来说你现在想开个什么奶茶店，你都可以跟我们都可以在这里聊一下啊。航运最近在下降，航运最近在下降。航运最近在下降的主要原因，其实按道理说，现在11月份应该是航运的高峰期。为什么是航运的高峰期呢？因为圣诞节马上到了啊，大家知道，圣诞节这个日子呢，对于西方人来说非常非常关键。为什么呢？因为对于他们来说，一年，因为我们有各种各样的节日，他们呢，对于这个神的祭拜呢，就这一次。所以来说呢，这个圣诞节。无疑相当于我们的就是过年加，这里面还要加一个东西啊，加我想一想啊，加端午节啊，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过年呢，它是祭拜我们中国的这个传统文化嘛，下这个把这个年给吓走嘛，然后还有端午节，就是也是我们的传统文化嘛，所以来说呢，当然这里面还涉及到一个东西，就是双十一。哈，当然我说的不是光棍节那个双十一，我说的就是什么呢？就是，在圣诞节的时候呢，有大量人会进行消费啊，有大量的人会进行消费，所以来说呢，这个按道理说应该会有大量的一些出口的需求，因为大家都知道出口是依赖于什么？出口是依赖于航运的，所以来说呢，按道理说出口如果出口增加，航运肯定要增加。航运要增加，航运板块肯定要上涨，按道理说是这样的，啊，按道理说是这样的。但是呢，据我所知啊，我们来看一下，好吧。航运的板块，我们找一个龙头股来看一下。据我所知，航运的板块最近一个月都在下降，从10月份以后一直在下降。啊，航运的板块从10月份以后一直在下降。这个下降的主要原因呢？这个下降的主要原因呢？其实我觉得还是跟政策相关，还是跟政策相关。为什么呢？这要讲的话，咱们现在已经9点半了啊。
大家还想听吗？我再确定一下，大家还想听吗？想听我就讲下去，如果不想听的话呢，咱们就再跟互动一下其他的问题吧，因为这个问题展开又是一大堆。想听啊？Yes or no？是的和不是。好，那我就说了吧。航运直接涉及到什么呢？直接涉及到外贸出口。啊，航运直接涉及到外贸出口。航运直接涉及到外贸出口呢，这里面又涉及到另外一个东西，涉及到另外一个什么呢？刚才我说的动态清零。大家知道温州，温州呢是浙江的一个相当于是全世界的，我还不能说是浙江的，是全世界的一个小小商品批发市场。啊，这个大家都明白。我再说一个地方，广州。广州呢，是我们鞋帽中全世界的鞋帽批发市场。这个我相信大家都知道，一个是小商品批发市场，一个是鞋帽批发市场。然后这两个地方，前段时间温州封了，然后封了以后呢，很多的一些老外想到中国来采购，你想想，他来得了吗？大家想一下，来得了吗？他来不了，他怎么确定他买的这个货行不行，合不合格呢？他不能买的这个货，那么国内生产那么多的一些外贸商品有什么用呢？那么如果生产出来的东西卖不出去，你的航运为什么会涨呢？这一连串的问题，我给你问完，你就明白为什么航运最近是下跌的了。听懂了吗？听懂了吗？广州也是一样，广州也是一样，广州是鞋帽批发市场，所以来说，广州这个也会导致很多的一些就是老外想到中国来采购鞋帽方面的一些事情，它也会暂缓。所以呢，这里面就涉及到另外一个更深层次的话题，什么话题呢？就这个话题，之前我也是准备给大家讲的。这个话题，我之前也是准备给大家讲的啊。我相信大家可能之前上过我的课的，我也是准备给大家讲的。这里面就涉及到这个东西啊，有机会再跟大家展开，好吗？好，这个就是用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条理给大家梳理清楚了啊，大家听懂了吗？好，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说一下，我现在把麦克风已经打开了，大家可以说一下，想听一些什么内容啊，想干嘛呀，都可以说一下，比如做一些什么生意啊，都可以让我来帮你来参谋一下吧，集思广益嘛，对不对？现在已经9:23了，我们马上就下播了。没有问题了吗？没有问题了吗？没有问题，那我们就下播吧。大家以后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在群里面提出来啊，都可以在群里面提出来。然后呢，我会进行一个分析啊，给大家也进行一个分析。我会从这个逻辑面底层来进行分析啊，我不是说在这里告诉你一个结果，中间的过程都不告诉你。那我说是这个结果，那就是这个结果啊，我不搞这种事情，我一定会把它的中间过程分析给你听。你觉得有道理，你就采用；你觉得没有道理，那你就当听个故事嘛，对不对？美元指数还会有新高吗？来，我们来看一下啊。你问的问题好具体啊，这位小哥，你问的问题非常具体啊。
好了，美元指数目前来看啊，美元指数目前来看应该是要那个了，要转势了。美元指数目前来看要转势了，目前来看上去了都是你做空的机会啊，目前来看上去了都是你做空的机会，好吧？上去了都是你做空的机会。这个当然这里面涉及到一个点位的问题。到底在哪个点做空？我在这里呢没有办法去具体告诉你，那只能是说到时候这个盘面走出来了，我才能告诉你。目前来看，现在这个趋势那是大跌，但是呢，它不会是说一路就下跌，它肯定是要到某个地方要站一下，再回调一下，回调一下以后再下跌。所以来说呢，我觉得应该会形成一个双塔结构。什么双塔结构呢？大家可以找一下，就是。我觉得它应该会是在这个位置，然后在这里冲一下，然后再下去，啊，要不就在这个地方震荡一下，走个三角或者走个箱体，走个三角，走个箱体，然后再下去啊。它不能是说，当然这里面还涉及到另外一个东西，就是政策面，美联储加息这个事情到底会不会执行？那，啊，会不会确定？如果它要确定的话，那这个美联储呢还是要涨，所以这个。如果现在美联储不会加息，那下跌的这一个事情基本上就可以确定了啊，基本上就确定了，就是震荡下跌。如果美联储还要再加息一次，基本上还要再涨。但是呢，这个离这个高点，我觉得已经不太远了，因为这一次回调这个力度有点大啊，力度会有点大，大概率应该会走一个双塔结构啊，大概率会走一个双塔结构，就是突破这个位置，然后下来。好吧，就算加息的话，应该也就这样，因为应该到明年为止，应该顶多再加2到3次息啊，顶多再加2到3次息，它不会再加那么多了啊。到明年就应该是鸽派上去了啊，鸽派上去了。好，看大家加息还没有结束，对，所以现在看这个加息，因为我看了一下这个美国那个 CPI 指数，它现在通货膨胀已经降下来了一些了啊。通货膨胀降下来一些以后呢，它就会让这一个美联储的加息呢就会暂缓啊，就会暂缓。所以来说呢，明年2月份之前，我们还是谨慎看空，好吧？谨慎看空。如果它能够上去，找到合理的一个这个叫什么呢？叫区间的时候，我们是可以去做它的空的啊。短期内在加息之前，好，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没有了，行。好吧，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吧，就到这里了。以后大家可以在群里面多互动一下，然后可以说一下你最近看到的一些经济现象，然后跟我们的股市有什么关系啊？这等等诸如此类都可以说。这里稍微说一下，就是，可能有同学说这些东西跟我们有关系吗？这不是有关系吗？你看，这赚到的钱不就是跟我们的有关系吗？你看，盈亏金额1628，11月1号开始的，到10月11号，11天时间赚了1628。你这个东西，你跟你没关系吗？当然，你如果没参与，当然就跟你没关系了。所以来说呢，其实像现在经济下行这个情况下呢。我觉得最靠谱的方式就是在网上能够赚钱，好吧，这个我就不多说了。看大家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呢，我们就后天再见。好，咱们后天见，拜拜。